好，那我们现在来去观看一下哦。所以可能等一下中午，请你们尽可能先申请一下 Office 365，我可以暂时不交发行，但是我想至少先告诉你，网络上有很重要很重要的一个 Office Store，免费可以让我们下载很多的 Viz，就是视觉画图的工具。那我接下来想要跟各位介绍这个各县市区域，它是不是只有出现一次？那以这个登革热发病数来去算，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再继续算出来它的什么发病率？可以吗？我们当然可以去算这个发病率。好，那我们有了这个发病率，到时候我们再截资料，我们就可以截，例如说假设我有名次，我就只要算那个前十名的资料，把它呈现出来，这都是可以做的。好，那我们现在去观看一下，怎么样去再产生这个登革热发病数。对不起，登革热发病率。刚刚这个地方是不是有去算，有登革热的发病数、人口数，所以就可以算出来每十万人口登革热发生率。那我们这边是不是已经有年底人口数了？是不是也有这个登革热发病率、发病数？所以我们是不是也可以算出来登革热的那个每十万人口登革热发生率？所以滑鼠右键，新增资料行还是新增量值？新增资料行，因为我每一个单一的行政区是不是都要产生一个？好，新增资料行。然后在这资料行里面呢，我是不是要去算每十万人口登革热发生率？我们放一个2好不好？因为有别于刚刚这里面是不是已经有一个发生率，我们算那个用新增量值算那个发生率。好，所以在这个地方，请问一下发生率怎么算？这边是不是登革热发病数？所以我是不是可以使用这张资料表里面的什么登革热发病数？所以一撇，登革热的发病数除以人口数，这个登革热年底人口数加刮胡乘以十万，这个数值我不喜欢，我们直接在模型里面去做修改。怎么修改呢？点一下这个每十万人口，哎，还是不让我改。这边不让我做修改。我们到别的地方还是可以修改了，不过这边算出来这个数值是这样子。你看哦，新北市板桥区就是每十万人只会发生16个人，然后新北市三重区18个人，可以吗？好，请你们现在动手来去做，用新增资料行哦去做这件事，算出来每十万人口登革热发生率2。